然后你站中间，来站中间。哇，然后你竟穿鞋子嘞！哇，平常贺大哥他不穿鞋子的吗？穿那个夹脚拖。哇，导演感触良多啊，分享一下，你现在可以吗？可以。好，请跟我们说几句话好吗？刚看的感触如何？导演很感性，要平复一下情绪。谢谢演员。那个。贺大哥，这个时候你要不要帮帮腔一下？不是这样，这个戏里面两个最爱哭，就是这样，一、就、直是那个小琪，对，有一小琪，一个是导演，导演是看莫莉的在哭，一个是演很爱哭，然后导演说让他哭，反正又不会播出，还哭了现在。哇，这个太激动了，你这个情绪，因为刚刚看了很多感触，过去几个月的点点滴滴，对不对？对。不过我觉得很有趣，导演拍的过程当中，我觉得你注入很多自己一些小幽默，而且我在看这个《酸甜滋味》的时候，我觉得很不一样的是，它不那么的戏剧感，非常重生活一样，然后每一个角色的很深层入微的一个刻画，跟一般我们看到的戏剧那种哇，很自恃的那种三幕剧不太一样，对不对？你融入了很多生活感，是不是很要求生活感这个东西？过日子，每一个人真的就像一家人，在酸甜滋味里面过日子、过生活，对不对？这我刚刚看完以后，导演，那个化妆师跟那个服装师应该改进一下，化妆好丑。啊，从主持人骂到化妆跟这个梳化之后，我刚看的脸怎么跟是肉肉饼一样？你怎么不自我反省一下？你现在这样，你又瘦了吗？谢谢寿星帮我们讲话，我爱六月，谢谢金钟影后 ，I love you， 没有了。那个许章恩导演，要不要多说几句？大工作人员都在，也要谢谢他们。真的，我们给自己掌声一下好不好？工作人员在哪里挥个手？太棒了，大家辛苦了，团队的合作，嗯，有没有弄得像一个家？真的家的感觉，淑欣姐哭了，潘妈也哭了。流汗啊，在流汗。我在西门，等一下那个媒体要拍照，这样，哇。许章恩导演真的很棒哎，真的很好的作品，而且我觉得拥有这么多好的演员，其实有你这么好的导演非常的重要，是不是？演员要不要那个贺大哥来演一下，讲一下这一次演出的一个过程？这个时候我就不要再讲，因为我讲太多了。真的吗？还是有什么要批评的？没关系，没有啦，没有。是，不过你演这个戏，我觉得你有很多自己的个人风格，是不是很多时候是不照本走的，就是即兴发挥，对不对？有没有？大家来爆料一下。有。来，谁要爆他的料？来。快来攻击贺一航，妈妈讲一下，就整个就是舞台剧演法，而且演八次，他八次讲的词儿都不一样，然后我还得配合他，我这是第一次认识他，还好他对我还不错，不然我就脸从头到尾摆臭脸给你看。对啊，他贺大哥真的是太厉害了。即兴发挥里面会让你的笑，就是会发笑的。刚刚你们各位看到那几个发笑的点，会笑的点，其实都他自己瞎加进去。杜振哲，不好意思了。对，杜面具，不好意思，辛辛苦苦写的剧本。然后这就是没有逻辑性啦，跟贺大哥演戏，你不能有逻辑，你有逻辑的话，你就会被他的光被他淹没了，因为尤其是我们。可怜的黄远，他是个非常用功，然后很努力的小孩，所以他早就做好所有的功课。结果到了现场，他那个剧本可能看了说四个月，背了四个月，可到了现场之后全部被打掉，然后他就完了，就是没有逻辑性。其实这是个非常棒的事情，来掌声一下。所以跟黄远要讲一下，他是最大的受难者。是真的不好意思，对我这个方言，黄远不好意思。没有啦，就是也在相处，所以后来知道，爸爸是这样，那爸爸，我也就这样。所以也是要入境随俗，也要即兴来一个互动。他丢什么球给你，要懂得怎么样反拍球回去，对不对？必须要有这样的那个能力。所以里面有很多那种发泄的情绪，是真的在生气，对不对？贺大哥怎么这样子，又在乱来，那种感觉不照逻辑走，是不是？我就是当爸爸嘛，就是这样。然后爸爸就是一个，就是自以为是很辛苦，幽默，对，自以为是幽默，是一位辛苦的爸爸。可是其实是每一个家庭都有的包容。而且你很多娇嗔呢，也是自己来的，好讨厌那种感觉，是不是？哦，
我那个是妈妈，那是没有。刚刚你明明说，哎、欸，对啊，干嘛退出群组？讨厌那个，是不是你自己也是常常娇嗔的？我想说，我说在家里面，我们都会这样的嘛，当爸爸都会这样。嗯，是很自然、很生活化的哦。对啊，就是这样。哎，淑馨姐，这一次演这个潘妈，有没有跟以往的妈妈的角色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其实她是一个快乐的妈妈，之前的角色大部分比较悲情，可是我这一次跟导演讨论结果，就是我从头到尾都不要演。嗯，就是不需要用放太多的情绪，不然我会干扰到整出戏的主轴。对，这个角色就是淡淡的，可是你会看到很多比较深层的东西。你会等看进广告的时候，你的想法会更深层，你想的会更多，是留空间给观众，而不是我死命的演出来让观众看到。我觉得整部戏的颜色跟整部戏的轻松不是那么简单，它是有故事、有深度的。那我在此非常非常的感谢这四个月工作人员，他们是最辛苦的，还有导演徐兆任对我的信任，还有被我欺负的这些小孩子，真是辛苦你们，谢谢。是，谢谢。片中饰演这个英文的，对不对？很受这个学生的喜爱，但是家里反而出现一种状况，大家对妈妈可能就不了解，也不知道她到底是开心还是不开心啊。这应该感触最多的是六月演的大女儿角色跟父母之间的关系最多的纠结吧，对不对？我们请六月今天的寿星来，好来聊一下这一次的酸甜滋味。其实戏里面大姐其实是不太在意爸妈的情绪的，就比较自我，对。然后拍这部戏，我觉得最不一样的地方是，刚刚有看播出的话就知道，我们的台词非常的不台词，很生活化，所以我们永远走戏是比拍摄久很多。我们走戏就是每一场之前都要先大家先坐下来，然后对其他就是对词，然后再加东西这样子。对，印象最深刻就是跟爸爸拍戏，十次有带十一次都是不一样的。有没有哪一件事情让你可以特别来举例一下？我觉得弟弟最可怜，因为我们其实都接得上，是。然后每一次混到弟弟要讲话，他都不知道他什么时候该讲话，因为每一次和大哥讲的话都是不一样的。然后他就想讲，可是讲的时机点都不太对，因为他找不到点可以插进去啊。那你们有没有传授一些这个招数给那个黄远的？有没有？就要怎么样去应对？多相处，就要靠他自己累积了。自己累积，因为毕竟这位先生主持那么久。反应太快了，秒杀大家哦 ！OK， 谢谢六月的分享，来。